长大后，我要到游乐园里当卖气球的小丑。为什么？因为每次到公园玩，都会看到卖气球的小丑叔叔，他都会对我笑，不像其他小朋友，都只会欺负我，并且说我幼稚，又抢着我气球。所以等到我长大，我要把气球通通抢回来。换我转。哇，你不像的东西很多哎，可是我都买不起。我妈妈上班很辛苦，但是她每次都只给我5块钱而已，怎么可能够啊？所以，我以后要当小偷。不用花钱，又可以有很多东西，顺便偷给妈妈。不好吧？偷东西是窃盗罪耶。哦，还不是只有你这种料杯啊，杯吧？啊，换人说啊。哎，换我。我长大，我赚很多钱，然后买很多 LV、爱马仕的包包，还有很多漂亮的衣服。We were both young when I first saw you. I close my eyes and the flashback starts. I'm standing there on the balcony in summer air. 还有，男友一定要一直一直陪着我，就像书里写的那样。哦，你娘，别再讲啦，我要做老大。I'm in love with the coco. I got it for the lolo. I'm in love with the coco. 我写夸小，管他什么白狼、苏联帮。哦，小弟有3000，后方家里也3000，这样5000呢。哦，走啊，福利社，无聊。6000吗？我以后要当警察，能够维护世界和平。
非常。